兄弟们好，这下野钓硬体之王，今天是挑战海南荒野求生的第3天，依然是用1000斤玉米来钓一条10斤的鲤鱼，看看能否如愿。昨天晚上的椰子鱼直接给我搞破了大房，坑爹嘛，这不是？经过了2天的探钓，发现我门前这片浅滩没什么大鱼，所以执行 B 计划，把钓位挪到那个滑尖水深。今天必能上巨物，但是现在看来这树非常多，走过去非常的困难，又害怕有蛇，所以又启动了 C 计划。当，今天就靠我强大的肺活量给它搞定。没带气筒啊，我说。坑爹吗？这不是？先滑一圈，看看手感。虽然这个船是下去水，但是拉不了东西，拉钓台过去不得翻车啊？我就得手动开闭出一条钓位。这下面水肯定深，绝对有巨物啊！饿了，吃口早饭，回来开始钓。鱼竿用的是科友绵阳四海 X25 5.4米的小综合竿，先钓近处，鱼不一定在远处啊。漂亮的涂装，主线2号，子线6号，2拉6，刚打完窝，不能掉窝中间，往旁边抛一竿，一竿中鱼。这下边这个罗非很多啊，抛里边基本上就接口。完了，我丢你！通过了神秘方法，整了点这个死的河虾啊，应该会有意想不到的效果哟。高里头来了，红眼罗非1尾。哎，哇！来了，什么？就是王八蛋罗非。扔里就来呀！来了！来！哎呦，这条可以啊，这条！哇，这个大，这什么呀？哇，这个大！别跑，哥！哎呀，大呀！什么鬼啊？
哦，哇！什么鬼？什么鬼？看一眼，先看一眼，看一眼，哥，看一眼，看一眼。我靠，这个大了，这个。不出水呀！哇！什么呀？什么呀？这是？啊！出来！我出！我靠！我操！我靠！还有这玩意儿啊！别跑！啊！被他抄完了，被他抄完了。接！哦，他咬住了。哦，漂亮！我操，脱钩了！我操！站！我说今天上1斤以上巨物，必上1斤以上巨物。用力的抓着，哎，这玩意儿怎么抓呀？这玩意儿怎么抓呀？啊！我操，干个巨物啊！哎呦，我吓懵了。没口了，不掉了。这个东西到底放不放，兄弟们？到底是吃还是放？我养它1天，明天听你们的。说吃我就吃，说放我就放，看它咬不咬人。我的乖！好，让它咬住。我拿别的鱼，这一招叫做调虎离山。摸它一下，摸它一下。哦，我高啊！锅里来点盐，没带酱油，来点蒸鱼豉油，盖盖。收拾一下垃圾，先放在我的垃圾堆。OK 了，又到了开饭时间。鱼已经好了，先尝一下它的味道如何呀？罗非鱼这个东西竟然要比鲫鱼要好吃啊！肉质细嫩，而且没有小刺。来块六舅尝一下。好鲜啊！爽啊！这个鱼肉的密度比较高，还是很顶饿的。再来口椰子水。无敌了！对，今天看这只甲鱼怎么处理吧？要不要吃掉它？要不要吃掉它？我想吃大补啊！嘿嘿嘿。